所以在东半边的风雨会明显的增强。再来，在北部和西南部的雨势也会逐渐的增强之中。另外，原来在东沙岛海面的热带性低气压，也预计在5点的时候生成为今年的第10号海棠台风。刚形成的时候应该是一个比较弱的轻度台风。至于它未来的影响，我们将在5点半的记者说明会之中同步说明。另外，它这个台风跟尼莎台风的交互作用，我们也会在后续再进行说明。在尼莎台风目前依照现在的路径来看的话，包含台湾本岛跟马祖、金门跟澎湖地区都已经在我们的警戒区域之内，所以各地都要严防强风豪雨的现象。尤其台风正在接近，在东半边跟恒春已经有非常强的降雨发生，甚至在恒春这里有出现超过100毫米的施雨量，而且还在持续之中。在台风靠近的过程之中，在登陆之前，在花莲跟宜兰地区，甚至有机会出现14级到15级左右的强阵风，所以也特别提醒在花莲跟宜兰的民众要特别小心防范台风靠近的状况。另外，沿海低洼地区也要慎防淹水的现象，尽量避免前往山边跟海边活动。在目前来看的话，在整个风雨预测的状况，我们可以看到雨量目前下的状况主要还是在东半边，还有刚刚提到的屏东这里的强降雨的现象，目前已经超过400多毫米，而且雨势可能还会持续，要等到台风真的上路之后，这里的降雨才会明显趋缓这个主要的降雨，就是因为台风外围的环流绕过山之后，跟大低压带里面的西南风符合，加上这里的地形导致的局部非常强的降雨现象。那提醒大家，台风正在接近，各地的风雨也要增强之中。那虽然海棠台风未来还有可能跟这个台风产生交互作用，不过因为尼莎台风目前造成的降雨现象也不能轻忽。以上是这一节的最新台风动态。